那个，其他人呢？段池和冯小小已经回去了，叔叔阿姨还在，主任陪着。我刚才在天台见到他，他跟他说，我根本不是什么同盟者，他相信的一切也都是假的。于哥，真是个爷们儿。宇哥，野寒露现在的情绪，肯定对你说了难听的话，做了难看的事吧？辛苦了。叫醒他是我们大家一起的决定，没想到最后却让你一个人说出最残忍的这句话。接下来的事儿，我们一起面对吧。我们一起等他醒过来。小鹿，你出来吃点东西。小鹿，小鹿，主任，不行，还是叫吧。来，你俩回去歇会儿。哎，小鹿，小鹿，我们不撬了，你自己出来好不好？小鹿，不撬怎么办？人在里面啊！别来管我！汉洛，求求你快出来吧！叔叔阿姨还有于哥都等你一整天了。外面没有敌人的，我们都不会伤害你，一切都跟以前一样。不一样了，怎么可能一样呢？我也求求你们，别再逼我出去。我真的害怕，我想在这儿和姐姐待在一起。小鹿，小鹿啊！别再逼我了，否则我也不知道我会做出什么样的事。那天起，卜寒露一直把自己锁在天文台里，不吃东西，不出声，也不见任何人。这样的状态一直持续到了那一年的除夕。小鹿啊，除夕了，我跟你妈陪你过个年，新年快乐啊！新年快乐！就知道喝，你倒是图痛快了。今天过年，我不想跟你吵架。你还来脾气了？叔叔阿姨，你们怎么来了？今天过年，你们应该在家的。叔叔阿姨，韩露还在这儿呢，我们几个在家哪待得住啊？
没事，叔叔阿姨，我们已经跟家里说过了，我们晚点回去。谢谢，谢谢。阿姨，你先吃点吧。好几天不吃不喝，再好的身体都扛不住。也不知道这几天到底憋屈成什么样了。哇，这个丸子看上去好好吃啊！汉露，你快出来吧，快出来和我们一起吃。是啊，汉露，我做了你最喜欢吃的鱼香肉丝，少盐多糖。这次我妈也破天荒的没骂我，闻着可香了，你快出来尝尝吧。哇，今天这菜不错呀，太香了。王璐，先别问那些有的没的了，先出来吃点东西再说吧。小鹿，出来吃一口吧。汉露，吴寒露，原来我们已经认识整整1年了。武寒露，这首歌我还没想好名字呢，你帮我想想。想念，童话里不过
说几句，几页几行的描写。小鹿，小鹿，王鹿，小鹿没事吧？小鹿，王鹿，小鹿，小鹿，小鹿，怎么了？啊！ 慢点，慢点，来，给我。一人家属进来，其他人外边等。这。叔叔阿姨，他还没醒。医生说，小鹿就是体虚和脱水，打完这个吊瓶就能回家了。这是什么？那4幅漫画，他之前交给我保管。您之前不是说心理医生需要看一下？现在拿给他吧。谢谢。小鹿有你们这帮朋友陪着，真好。其实我们挺没用的，眼睁睁看着他一步一步把自己逼成这样。叔叔阿姨，如果你们有需要，我们几个随叫随到。但拜托你们，无论用什么方法，一定要把他治好。谢谢。会的。没什么事的话，我就先走了。哎，对了，我们刚才商量，开学后先暂时不让小鹿去学校了。他现在的状况，待在家里我们还稍微放心点儿。麻烦你跟其他朋友说一下啊。好，知道了。叔叔阿姨再见。这是什么漫画？心理医生又是怎么回事？你都没跟我说过。这事儿你别管了，我管吧。这么多年，孩子们的事儿你也没怎么管过。我是没怎么管，你要好到哪儿去啊？起码我不像你这样，把小鹿逼到离家出走，把他逼成这样。
什么意思？什么意思？我还没问你呢。小鹿离家的那天，你到底发什么疯啊？你非要跟他说那些，你这人就知道话这些没用的。怎么突然跟女儿开始谈心了啊？你这父爱还真是有一处是一处啊！等小鹿好了，咱俩离婚吧。早该离了。小雨去世之后，这家就没了。时间过得好快啊，一转眼，他们3个都要毕业了。是啊，想想去年这个时候，今天却偏偏怎么也做不到。是啊，对于我来说，这么简单的一件事，对你来说，又意味着什么？你这一天天的，跟大海捞针似的找人。小雨当年那个病友到底是不是叫林芊芊？你确定跟咱们是一个地方的人吗？这事情过了这么久了，你到底有没有记错啊？哎，你倒是说话呀！不信咱们到省城医院再问问。
有什么可问的？这都快10年了，省医院都说了，住院部早就查不到当年的资料了。你要是不想找，你可以不找，你忙你的去吧。你冲我喊什么劲儿啊？你自己跑去听了心理医生几句话，你就怀疑这事儿跟小雨的病友有关，莫名其妙的拉了我满城找了半个月。不甜，你别忘了，林芊芊当年得的和小雨是一样的病，她现在是死是活都不知道，你上哪儿找去？你好，小姐，你是林芊芊吗？不是。你好，你好，你先别走，我是蒲寒雨的爸爸，你还记得吗？咱们在省医院见过。我真的不是。你再想一想，咱们肯定是见过的，在省医院。姐，你是林千羽的姐姐。你姐姐和小雨是朋友，你是不是早就知道？请慢用。芊芊，你尝尝，你喜欢哪个口味？也不知道你们爱吃什么口味，就随便点了一点儿，别客气，随便吃，啊。我知道你们想问什么。没错，是我干的。我韩宇设计这一切的时候，我一直在他身边，并且受他所托。在他离开之后，把这些关于外星人的东西交给小鹿，让他相信世界大战，并且在每年小鹿生日的时候，给他发送传呼，让他相信姐姐真的去了外星。你们为什么要那么做？这个问题难道不应该问问你们吗？你们究竟做了什么，让卜寒宇宁愿编造谎言，也不放心把小鹿交给你们？你们一天到晚只知道各忙各的，你们真的关心过小鹿吗？你们知道小鹿除了姐姐之外很难跟其他人相处吗？小鹿被人排挤的时候，你在哪里？小鹿因为差点失去姐姐而不想活的时候，你们又在哪里？只有姐姐才能给小鹿安全感，你们知道吗？如果你们真的可靠，卜寒宇又怎么会选择这么做？或许你们觉得很荒唐，对吧？但只有我知道，卜寒宇最后疼得连画笔都拿不起来的时候，他还要坚持画。也只有我知道，他的眼泪每一次都滴落在画稿上，但他没有办法。因为这是他给妹妹留在这世界上最后的退路。只是因为你们是他那没法相信的父母。没事，姐。姐，咱们什么都不想，咱们回家。小雨，你说我到底应该怎么办？姐，今天是卜寒露的生日，你给他发什么了？我也没发。我看到他现在痛苦的样子，
还有他父母着急的样子，实在不知道该怎么办。姐，你之前跟我说过，这个故事是属于卜寒宇的，你不能去篡改它。其实不是这样的，其实这些年来，你早就已经以自己的意愿篡改了这个故事。你发出的每一条消息，都倾注了真实的来自姐姐的爱。这个什么世界大战，早已经不单纯的属于卜寒宇了，它也属于你。而这9年，卜寒露真正依赖的人，也是我妈。所以，姐，无论你想怎么做，就尽管去做。即使卜寒露不在，但你也是他的姐姐，你一定知道怎么做。我们回家吧。走，回家。姐姐，你会一直在我身边吗？会的，永远都在，永远都在。盖章。好，盖章。看见他了吗？他真的回来了。小鹿，别哭了。小鹿，我有一个关于你姐姐的故事，不知道你想不想听？很多年以前，我有一个最好的朋友，他叫卜寒宇。哎，画这种东西，你妹妹真的会相信吗？看起来还挺有意思的。
只要是我说的，无论是什么，他都一定会信的。而且外星人是我和他的沟通方式。97年《新世纪福音战士》刚播的时候，他才7岁，但是他特别喜欢。从那个时候开始，他就缠着我给他讲外星人的故事。没想到后来，他还自己幻想上外星人世界了。我为了让他开心，这样的故事都不知道编了多少个了。可是为什么一定要把它设定为空军战士呢？以前我们家附近有一个空军训练基地，经常能看到战斗机飞过。小鹿经常一下午就坐在院子里看着，战斗机飞得低低的，最近的感觉都能飞过头顶一样。小鹿就会追着这些战斗机手舞足蹈的。他跟我说，未来他也想做一个空军飞行员。他想当空军，却又不够自信。我想，如果告诉他，在世纪大战中，他作为一名优秀的飞行员战斗，那可能将来就会让他更有信心去实现自己的空军梦。那你画的这个同盟者呢？这什么都看不出来，你让他怎么去找一个根本不存在的人啊？我以前跟你说过，小鹿以为会失去我，所以动了轻生的念头。我希望以后我不在了，他抱着找同盟者的心态，能够找到新的朋友。他是什么样的人不重要，重要的是在小鹿遭受困难的时候，保护他，坚定地站在他身边，这样就足够了。我相信，那个足够爱他的人，也一定会陪着他做完这个荒诞的梦，对吧？战斗机是为了帮他实现梦想，同盟者是为了让他找到朋友，保护世界的任务是为了让他有活下去的勇气。哎，你这姐姐可真是煞费苦心，不容易啊，不容易。是啊，这4幅画里面可都是我暗藏的心机，可别让他发现了才好。未来他也会有自己的人生，我能做的只是保护他长大到不相信一切为止。18岁，应该可以了，应该足够了吧？芊芊，浪花和窗户，你放心，我一定会帮你完成任务的。一定会，别哭，也别忘了我。不寒雨，你也不许忘了我。总有一天，我们会再相遇的，对吗？小雨，小雨，小雨，小雨！医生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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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快救救我女儿！
吗？能帮我把这个信件投递到2单元的信箱，然后喊人下来拿吗？哪一户？啊，4楼灯户，谢谢啊。没事。4楼灯户有信到了。是4楼东户吗？你在骗我！我姐姐每年都会给我传呼讯息，她刚刚还给我发消息了。她回来了，我得去找她。你这些年收到的每一条信息，都是我发的。寒露，醒过来吧，梦结束了。街上的木棉花又开了，校门口的冰柜里又开始卖冷饮了，天台上的风都变暖和了。走出来吧，我们都在，一直都在。小鹿。其实分别并没有那么可怕。姐，很久以后，当我们氧化成原子，就能变成同一杯汽水上2朵相邻的泡沫，或者同一盏路灯下2粒依偎的尘埃。宇宙中的原子并不会湮灭，我们终究会在一起。不要，我要你现在就回来。小鹿，下次喝汽水的时候，对着上面的泡泡说一句好久不见吧。而现在只能暂时和你说再见了，我最爱的妹妹，再见了。别走。那一刻，长大的不只是不寒露，还有一直陪他做梦的我们。